谁玩过书？都被人打出鼻血了。走啦，你等会儿呗，你走哪儿呢？微光在50中，我都喝过木瓜。听着呢，连书世界吗？开干吧。Hello， 蝎子。不卡呀？不卡咋的？卡了，今天怎么回事啊？今天是6房卡，都卡，少玩点吧，然后我俩就睡觉了。对，我俩就下了。好。二哥，陪你俩睡觉。谁要猪头？饿了，我也饿了。猪头，喝点水吧。这个喝木瓜包牛奶我都没喝过，谁给我做点呗？二哥沙发呢？猪头，要猪头。二哥你怎么不升级呢？欢迎用心致爱飞。耗子守护鱼兮，欢迎百里屠苏，谢谢你的猪头。哎，对，来猪头。猪头！二哥你也升级呗。谢谢了。baby 钻还在吗？百里屠苏，咱们要是猪头，你干啥呢？没币了。那没事，唠嗑吧。我都没喝过那个木瓜汤。欢迎5个，欢迎剑网沉思。谢谢百里屠苏。你刚才是刷错了吗？上100的，人家上100了，我去，咱家没有人输了。是真卡呀，现在。有个管理。100猪头上管理。我二哥现在在这玩不开，因为没有人。二哥，你等着，我给你过2天回来人就好了。刚走了狐狸，又来不是刚走了一虎狼，又来一狐狸。Hello， 西慧，你可咋整？咱家兄弟们上点呀，这干啥呀？这样的。欢迎伤心伤情伤身，上不上位？卡，谁卡呀？今天都卡，东北也卡，我们也卡，然后到我超哥这还卡。欢迎我孤独哥。你从动物园的大门跑了这么多，你没吃饭吗？是到这个点就饿，老准了。忘记你，动物园的大门跑了这么多，不知道为啥呀？我减肥呀，没事的。山人自有妙计，减肥还用减肥了？一天多在这坐2个小时就减了。兄弟们，1分钟了，兄弟们 ，ladies and gentlemen。欢迎我企鹅哥哥。1分钟啦，1分钟了。哥哥，你这算企鹅哥白天跑步吗？啥？不跑啊，哪有那功夫跑步？啥？好了，企鹅哥，你就先跑那边，不跑这边。哥，你看这个比例相差太大了。要不怎么就我们是女人，你是男人呢？对呀，这能比吗？没有可比性。
完了又是连败之夜。东北别爆菊，爆菊花是啥呀？又是连败之夜呀，被人干出鼻血了。欢迎我哥，还有欢迎顺应本心。你说那顺是我吗？是。杨大爷。你们想知道吗？啥？今天是连败之夜，你赢了。啥玩意儿？聊啥呀？说那爆菊花。啥时候能升级？800呢。Hello， 龙岩守护。你俩能不能完了之后？你俩现在有没有点职业道德？我现在是在跟你连麦的，你俩有点职业道德好不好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这会儿没看见俩呢，还。这8饿了。咱们现在是在连麦。饿了。铁哥，你来晚了，铁哥，咱早点帮我上100，我先让他使劲吃。一个金手直接升级，没有这人啊，谁给我上一个？我还没。企鹅，我就指你了，你这把给我升了呗。不行，不行，他说我没币，有币走。反正这个欢迎。